快拆，长按云台电源按键，关闭云台，拧松相机安装底座底部锁紧旋钮，将相机滑出相机安装底座，拧紧相机安装底座底部锁紧旋钮，锁紧云台三轴轴锁，打开云台侧边手柄锁定拨杆，将云台滑出手柄，拧松标配三脚架。此时 RUI-SC 已拆卸完成，快装。将标配三脚架拧紧至手柄，并展开三脚架，将云台嵌入手柄接口，安装到位后锁紧侧边锁扣，打开云台三轴轴锁，并将云台三轴展开后，拧松相机安装底座底部锁紧旋钮，将相机滑入相机底座至记忆块，紧贴相机安装底座，拧紧相机安装底座底部锁紧旋钮，长按云台电源按键开启云台，即可使用 RUI-SC 进行拍摄。感谢您的观看。